准总统赖清德20特别宣誓就职，前美军印太司令阿基里诺就警示，伫咧5月20前后，中国有可能会去侵扰台湾，和台海的局势愈来愈紧张。咱的国防部副部长毕鸿辉表示，国军拢有掌握中共的情势，嘛强调咱国军袂惊开战，嘛无毋望开战。咱会甲理念相同的国家共同来维持和平稳定。 中共最近新冠两岸紧张局势，外界关心赖清德上任了，中共是毋是对台湾采取进一步的军事行动？国防部初步发布侦测强机16台次，其中飞过海峡中线加延伸线，建立西南东部空域的8台次，再加上6台次的强舰鸟台。前美军的印太司令阿基里诺警告讲，中国伫咧武力抗前后，可能侵扰台湾本岛加金马。 国防部副部长毕鸿辉强调，国军拢有严密的掌控，也向中共化威。在520前后，我们国军也会秉持我们的所有战备的这样子的一个要求，来严密的关切对岸所做地区性的和平稳定的破坏。 和理念相同的国家共同来呼吁他们，必须在这个情况之下能够维持地区的和平和稳定。针对陆委会报告内面有讲到，中共加大反独促统，抑个伫咧2027年具备反台的能力。毕鸿辉表示，无论是2027、2035年，国军拢秉持无惊战、无求战，也会继续甲理念相外的国家维持区域和平稳定。立委追问讲。 日本甲韩国想要加入澳英美3方安全伙伴关系，台湾讲想要争取加入。我们当然希望和理念相同的国家共同建立这样子的一个机制，哪怕是今天美方宣布了重大的军售，中共都采取报复的行动和措施。我们如何真正能够握到每一双手？我们不见得。 我们今天很高调去做。另外，国军强化作战系统，听讲必规划向美国采买Link-22数据链系统，会当帮助抵抗电子战。上重要是会当甲美军联邦及时分享情资，建造共同作战的导向。毕鸿辉证实，国军有考虑要买，相关的规划也无拄到阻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